到家很晚了，弄干餐。菜来不及配，就这样随便吃吧。洁牙粉来一点，风干三文鱼。想发财，小六姐，小六姐，啊，一样一样，两个人还这么吃，你吃我吃。本周六，我们的发财哥就满一岁了。有啥特殊的庆祝活动不？好歹我也是网红狗。周日我就15个月了，又老了30天。周六带他们去杭州，房间是订好的，老头子脚不知道是不是能争气。那就别带上了，太耽误事情了。就是带个残疾人出去怪麻烦的，我可不想照顾他。咱哥俩一个月才过一次生意，可千万不能扫兴。老头子已经不需要拐杖可以走路，只是走多了脚疼。但是发财的生日，老头子是一定要庆祝的。小龙虾吃的了。哎呀，吃太快了。他每次都吃那么慢，吃那么快去投胎呀？吃饱饭困，养足精神，出门溜达。